这个沉呢。底下都装起来了。到家第一件事就是取快递去。某人啊，借着去给我取快递的名义去买了一瓶酒，是不是？做菜。就啥菜啊？做啤酒菜。做啥啤酒菜？啤酒菜，啤酒炖的小玉花生。不是。不是故意的。哇，炖大骨头了，都大鸡骨，全是肉。全是肉。没放油哈？没有。放油不行，太腻。一会儿再放点酸菜，放点粉条。香，我闻到酸味了。哦，妈，大骨头没剁一剁的。那咋剁呀、啊？让他在那剁好了。咱没想这个事儿。这么大块啃多过瘾呢。不行，牙口不行。自己家吃嘎实惠点。牙口不行。你多亏没开饭店，让我口死。我在那勺儿抠一点。来妈，帮忙。俺家这个锅太沉了，一出锅必须得俩人，特别是这种菜比较多的时候。哦呀，又得吃两顿。你买那个啤酒啥意思啊？是这个？对，一看炖这个的吗？炖肉的吗？你别整我，怎么没有用的？你看我说啥你都不信。不是，那怎么能搁啤酒炖肉呢？嗯，去腥吗？拉倒吧，那料酒干啥的？咱家没有料酒，你就是你半夜想偷着喝得了。那个海瓜子还有吗？没有。不吃，搁着都坏了，让我给扔了。啊！都坏了，那汤都起泡泡了。不能吃。你不是说那不好吃吗？下回我买让你爸给你炒，行不？啥事？这两天我去给你买去。我想喝那个汤的。还是酸菜真酸的。投的遍数少吧，投一遍啊，对呗。那个就不酸，越又酸了。酸点好吃，我觉得酸菜还是酸点好吃。嗯，你多投好一遍就跟吃大白菜似的了。哎，看你姑娘，我说啥了的？嚼肉吧。嗯。萌萌啃骨头多好。五花肉。嗯。五花肉。俺们去吃了一家面条，可好吃了。那天咱们一起去吃去，咱们一家四口40块钱就够了。嗯，哪天不做饭，咱们去吃去啊。有点远，在大东边呢。你看萌萌粉条，酸菜。烫嘴了。刚才的声音大吗？大。来吧，慢点啊，别像我似的。你妈这爷俩。王婆。今天谁都没啃大骨头，光吃酸菜跟粉条了。